7月16日，国新办在北京举行新中国成立70周年省区市系列主题新闻发布会。山东省委书记、省人大常委会主任刘嘉义在介绍山东经济社会发展情况时表示，山东精准扶贫成效明显，到2018年为止基本完成脱贫攻坚任务。去年我们的财政支出啊，其中用于民生支出的占了 79%， 城乡居民人均收入达到了39,549元和16,297元，分别比1952年增长了326倍、270倍。同时啊，我们还紧盯黄河滩，聚焦沂蒙山，锁定老病残。三年，我们累计脱贫251.6万人。到去年为止，山东基本完成脱贫攻坚任务。山东省委副书记、省长龚正介绍，山东有四大结构：以重化工业为主的产业结构，以燃煤为主的能源结构，以大卡车为主的运输结构，和以大量使用化肥农药为主的农业投入结构。节能环保的压力大，对此山东省实施了四上四压等应对措施。比如我们开展为期5年的化工产业安全生产转型升级专项行动。我们呢，整顿化工园区，我们原来化工园区有200来家，我们经过4批重新的审定，现在我们所有的化工园区现在把这个总量控制了，就是85家，其中75家综合园区，10家是专业园区，符合条件的禁区入园，提高质量，环境生态各方面保护、节能降耗都指标都彻底的予以落实。刘嘉义指出，山东发展质量正发生变化，比如万元 GDP 能耗2年累计下降11.5%，四新、新技术、新产业、新业态、新模式经济投资也已经占到固定资产投资的43.9%。从我们的 GDP 你看，好像是略有下降，你比如说，我们今年一季度是增长的是5.5%，固定资产投资总额也有所下降。但这种下降是换取了我们高质量发展的空间，为什么呢？我们传统的落后的下降了，而新动能高新技术的上升了，但是上升它有个过程，还不是那么很快很大，但是上升的幅度在加速。刘嘉义表示，山东还着力深化改革、扩大开放，深度融入一带一路，扎实推进中国上合组织地方经贸合作示范区建设，全力打造对外开放新高地。